老弟，你在前面承当顾客，没过1分钟我给你一块糖。行，来。这是冰箱贴怎么卖了？有8块的，有15的。那个多少钱？那个5块。行，那我不迟到了。兄弟们，又来大明湖摆摊了。这地方好久没摆了，好多天没来这摆了。冰箱贴便宜卖了啊，有5块的、8块的、15的。大姐，你这玩意儿卖多少钱？15两个，4块一个。不敢卖这么贵呀、我操！大爷，我刚来啊！别说了，快点！过来说的是什么用？大爷，10个糖心要切不？快点往出找，快点往出找，别给我俩磨叽啊！好嘞，我这有8锭。兄弟们，今天运气不好啊，摆了还没2分钟呢就被赶走了。这里有同行啊！哎呀，这小路口也有，咱往前走走吧。如果卖的比同行便宜啊，他会揍我。这地方卖冰箱贴的太多了，一会儿咱得想办法怎么吸引人。冰箱贴不要钱，免费来看了啊！小秦，你说出了嘴来了吗？没有啊，免费来看确实不要钱。我这全湖最便宜了，大有什么不骗人？你大些声，别紧张。大哥，你买1个我就不紧张了，一会儿大爷还得来抓我。所以你们刚才看见宣传大爷了吗？刚才搁那边了。行了，啥也别说了，现在搁这边了。好嘞，大爷，好嘞，我马上走。兄弟们，今天这运气不好啊，20分钟换3个地方那个球上。不过还好啊，咱比较流动，随地就能搭小摊儿。这创业嘛，不就一点远来吗？起码你这种精神非常的好，比俺的孩子强。你那孩子多大呀？快40了。你选一个他可能喜欢。他肯定喜欢好的，所以你俩1人1根棒糖，一共30块钱。谢谢。哎，好嘞，慢走。这多少钱？啊，哪个？这个15。老妹儿啊，我也不容易啊，就赚7块钱。咱大学生，你说大学生不骗大学生？没毛病啊，我也大学生，我对大学生都乐好了。先展示一下实力啊，送你棒糖。给我送我们3个嘛。那换个可乐味。不是老妹儿，咋还跳起来了？我是顾客，我不是商店。好了。好嘞，上帝，我满足你，你也满足一下我吧。老弟，你在前面承当顾客，没过1分钟我给你一块糖。行，来。你看我给你好是吧？那保我的老弟，一会儿再给你一块糖。我算算啊，这些一共40块钱。走了。啊，走了，拜拜。哎，拜拜。你人从哪批来的？偷偷告诉你啊，我这是从网上批来了。老师给我们布置一个任务，就是问问为什么大明湖的青蛙不叫。老弟啊，先吃个棒棒糖。大明湖的青蛙不叫，是因为他买了冰箱贴。老弟，你也买一个不？不。陌生人的糖，你们敢吃吗？陌生人，我敢吃，必须得敢吃。行，老弟啊，东西也得敢买。我要，老四，我要。你自己买，那都他我给他，你没带钱吗？给。哎呀，老师，这真是辛苦了。能帮我买一个吗？你的钱呢？没了。我说我能用5块钱给我妈买个这个东西。可以啊，老弟，出去果然想着你妈呢。老弟真棒啊，给你个棒棒糖送你妈妈。老哥，棉花糖多少钱买了10块钱。那10块钱都能买2个冰箱贴了。是不是没冰箱？我操，这冰箱贴啊，就是精致买才有感觉。对。这个10块钱。这个10块钱替不来的。来我就走了。好嘞，大哥，你等等我也走。晚上天冷了，卖的也差不多了，接2单回去了。兄弟们，摆了2个多小时，加上现金，一共收入300多一点，利润的话应该是100出头。撂了。